看到没有？这个就是他们说的自留地，还叫我不要给人家说。你看这么多人还叫自留地。此时此刻，我想到了一句话：两河两岸，人满人繁，防蒙大师各在一半。今天看我们是大师还是黄蒙啊？钓到鱼了就是大师，没有钓到鱼就是黄蒙。走，你看好多人，哇塞！唉，钓个野钓真的是累死人了啊！看到没有？这个是我们钓鱼人必经之路啊！看到没有？这个河里面，这个环境好爽吧？这个大哥钓了3支竿、4支竿了，这个应该就是大本鸡暴富的地方啊！今天我们钓1支竿，拿给他们啊！啥子鱼？哎，可以哈！哎呦，2两哦哈！有2两，看到没？才下竿就来了，3支竿哪里钓？你这个钓3支竿搞不搞得赢哦？我说了啷个搞不赢喽？你3支竿同时来的话，你搞得赢啊？同时来，还有2根没下哟。还有2根没下啊？你要钓5支竿啊？啊？你要钓5支竿啊？还有2根花漂没下哟。还有2根花漂，凶哦！来来来，反正是小么事，给你给他干了。对，那边有几个人在钓。好，我们开始钓个体大一点的鲫鱼，我们这个心1份就行了啊。这个香给它来2份啊。这个水深差不多4米多深嘛，拉丝粉给它来一点点，给它和匀均。这个 S8+1给它整一点啊，主要是在水里面增加它的穿透力，5滴就行了啊。水比1比0.9啊，这个天有点冷啊，让它一次性吸水吸饱。OK， 搞定。把手打湿啊，给它排泄下空气，这时候钓就行了啊。边钓边有鱼啊，走哦！那底给它找好了，就这么大。拽哟，一坨，2坨，哎，准确。好，4坨够了。为了我们快，直接手打握了，因为这个地方的鱼情应该还是可以。哎，一拿一个球，看到没有？前期我们拿大一点啊。对，今天用到我们7米2还没上涂装的小中火，主线用到1.0，主线0.4，浮漂之前2.5克啊，调个3目，4目钓个3、4目就行了啊。因为这个7米2刚刚钓到中间去了，就不用钓特别长的竿。今天目标就是这么大的鲫鱼给它包覆就行了。哎，这个是鲫鱼，哎呦，哎，这个鲫鱼还可以，这个鲫鱼还可以哈。哎呦，3两4两，哎呦，这一打可以，这种就漂亮哦。我去，纯野生的，可以，这个自留地可以，这个就当渔夫了啊。好，继续啊，走。哎呦，连竿了！要来就是直接连竿啊，看到没有？这个鲫鱼进窝了就是连开。这个2两，耶，连竿了，要来就连竿。来，甩远了有点，是不是？一动连竿，真的是连竿，3条鱼，3竿钓3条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又大，又是那种，这个要拿超网啊。这个04的线把提断了，哎呦，又是3两多！哇，这种鲫鱼打连竿是啥子感觉？3条了，3竿3条，你们说啥子情况哦？这个鱼进窝了，我们就拉大一点，因为这个河里面的鱼一进窝就是一群。继续，不溜了，老弟儿，2个溜包。要在高头打鳖扣吗？打鳖扣嘞，滚的东西儿。还是过来搞点鱼粮。来，我分你一坨，先钓嘛。分头给我。来，
我过来了，我过来了。我两个一个一半，来，这个只能是搞鱼的了。先一个半，钓完了我再开，好。好的。来吧，小宝贝儿，连起来。咦，这个要大一点哦，这个可以哈。我去，都是3两的。哎呀，快点，线木给我提断了，扒上去啊！这个是我们钓了几个要做窝，就是这个啊，这个9米加2料。我们中间捕窝的是情况，不能捕多了，捕多了的情况下，那个鱼吃饱了也不行，所以说要慢钓慢捕，就是那个位置，做准一点。好，头钓了。哎，文档，钓第2了吗？耶，搞了个大的哈，跟我那个差不多大哈，差不多可以。来，这个大，我就知道这个要大一点，口都不一样。哎呦，又是3两。来吧。哎呀，哎呀，这个扳机好爽啊！哎呦，哎呦呦呦呦呦！哎，这个土鲫鱼，哦，我来拍个照给他们看一下。哎，这个鲫鱼有点小哈，有点小。哎呀，好，照拍完了，继续。来吧，这个就是小鲫鱼，这个吃口就知道吃小鲫鱼。这个硬肉，那个大鲫鱼完全不一样口，大鲫鱼要梗子的多。好，钓了几个鱼啊，因为这个地方小杂鱼比较多，我们所以说窝子做的比较轻，钓3、4条、4、5条就做一坨下去就行了啊。哎，对，就是那个位置。OK。搬在那个石头那里去钓哈。啊？石头那里哈。他们都说那个石头那里好钓一些哈。这个哪样好啊？这到鱼都好可，到鱼哪里都不好。这有几个哈？还是有几个，那这个呢，还是有那个抢羊的嘞。来，又是一个大板板，可以。咦，这个要大一点了。咦，哎呀，这下4两多了，接近5两了。哎，这个大鲫鱼，哎呀！哇！哇！这条半斤了，6两，土鲫鱼啊，这是正宗的土鲫鱼，6两，看到没有？啊！我看。没有，也要吗？你来拿，我全给你。快来拿，我盆儿了的，打窝的都给你。加，我还有把酒的，剩的全给你。我带的全部在这里啊，如果还有啊，我全部给你。不要不。没事啊，来嘛。这个打窝看到没有？好的。哎，来这个。拿着就交着。我马上收了，收了，我也收了，来，我也收了。好，我们也收了嘛。看，耶，爆盆喽！好太快的，这种小卡米都丢了。你鱼够不够嘛？鱼也不多。啊？鱼我不要。
你不要啊？不是，你们自己叫的，你们自己来。来吧，整2个嘛。哎，我又没什么东西整。哦，免了啊。你看这种我们就不要。啊，谢了哦。没事带走了哦。要的，我车上还有哎。啊，车上还有。哎不，等会儿我们上去一起拿。那这种鲫鱼都不要了，直接给它放回，看到没有？这种小鲫鱼，哎，溜达，我呀，这个厉害哇，这么小，大呀！这种才安逸，看到没有？我去，这个土鲫鱼看到没有哈？呼，哇，巴适，可以，全是大板鲫啊！今天我们就到这里啊，没关注的朋友关注一下吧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